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洗衣机不转或者转起来没劲，很多都是皮带损坏了。但是你知道正确安装方法吗？有的装起来很松或者很紧，这个该怎么办？很简单，今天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更换。现在我就拿这个洗衣机给大家示范一下。首先，我们把这个洗衣机给它放倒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洗衣机的底部，这个皮带啊就在这个位置。你们看这个皮带有点松了，不紧，这样啊，这个洗衣机洗起来可能有点打滑，也就是说转起来没什么劲。由于这里有个防护罩，现在我们把这防护罩拆掉，这样啊操作起来我们看着要清楚一点。这个防护罩有4个螺丝，这边2个，那边2个。好了，这就拿下来了。好，我们来首先说一下这个皮带该如何正确的更换。首先，我们来拆线。拆线也就是说，把这个皮带给它往这边拉一点，然后我们转一下这个离合器。你们看，这个皮带就很轻松的拿下来了，看到吧？安装的时候也一样的，我们先把这个皮带套在这个电机上面，也就是说这边有个大的齿轮，这边有个小的，所以说我们先套这个电机这个小的，然后再套这个大的，这样先卡进去一边，然后我们这样一转，好了，这样就安装完成。所以说皮带安装还是比较简单的。现在我们来说一下第二个，当我们买个新的皮带回来后，装上去发现很松或者很紧，这个我们该怎么办？如果啊这个很松，这个洗衣机就会发生打滑或者转没有力气。如果很紧的话，这个皮带啊用不了多长时间又会断裂，会很容易坏。所以说我们安装的时候要注意。比如现在这个皮带挺松的，其实想解决皮带很松或者很紧的问题也很简单啊，我们可以通过这个电机的2个固定螺丝来调节它。你看这个电机这边有一个固定螺丝，电机的这头也有一个。其实这个电机里面有个凹槽，我们可以把这个2个螺丝拧松了，然后可以调节电机和离合器的距离。等于说现在这个皮带很松，我们就把这个2个螺丝调紧，把这个电机往这边拉一点，所以说它们的距离变长了，这个皮带啊就会拉紧了，对吧？如果太紧了，我们可以把这个2个螺丝调松了，往这边拉一点，它的这个距离近了，这皮带的距离也就合适了，对吧？所以说现在我们来调节一下试试看。像调节这个螺丝，我们最好用扳手，有这个套筒要更方便一点。这个套筒是个13的，因为这个螺丝比较紧，我们用螺丝刀的话可能力气不够啊。好，拧个2圈就可以了。再把下面这个固定螺丝也给它拧松。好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移动这个电机了。你们看，这里都可以调节的，看到吧？我们把这个电机往里面拉一点，然后我们把这2个螺丝给它固定。好了，这样就行了。现在我们看看这个皮带，你看，这样就可以了，不紧也不松，正合适。如果很紧的话，我们按不动；如果很松的话，就松松垮垮的啊，对吧？好，这样就没问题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防护栏给它装上去，这洗衣机啊基本上就没问题了。所以说，正确安装皮带的方法就是这样子的。你们学会了吗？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啊！觉得有用的朋友记得帮忙点个赞。